我们现在要来颁发的是最佳音效。在揭晓结果之前，我们要先跟这位大神致敬。是的，金马60年来最佳音效的纪录天花板就是他，杜哥杜笃之。他创下了惊人的41次入围纪录，杜哥依旧在他的岗位上努力着，这是我们晚辈要学习的精神。接下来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今年入围最佳音效的有最佳音效杜笃之、黄元泽、少男少女，他骗你。胡旭松、李俊逸、小小、杜笃之、吴舒瑶、陈冠廷、五月雪、简风书、孙思源、汤香竹、一起、简风书、陈嘉丽、杨家胜、汤香竹、周楚除三害。第60届金马奖最佳音效得奖的是杜笃之、吴舒瑶、陈冠廷、五月雪，恭喜！41次入围、13度获奖的台湾音效大师杜笃之，和第4度获奖的吴舒瑶，首度得奖的现场收音师陈冠廷，他们在五月雪中以细腻的音效装点全片风格，整体声音处理层次分明，技术纯熟，可圈可点。首先我谢谢五月雪的制片，然后导演，然后找我们帮他做这个案子，然后我虽然做了很久但是这50年来我每天的工作都在这件事情上面，然后我兢兢业业对每一部电影负责。那今天真的最要感谢的是我太太我每天都在工作，然后他都要容忍我这样子不眠不休，这样子为我接的每一个案子付出，这样谢谢大家。谢谢评审，谢谢金马奖。可能真的太紧张了。谢谢杜老师，跟杜老师工作这些年来学到非常多，谢谢冠廷，然后谢谢声色合资的伙伴们，谢谢这次一起合作呈现这部五月雪的小蝶、姿雅、小杨、阿斌、芬轩、慕容、佳琪、玉华、真宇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谢谢金马奖，谢谢各位评审，谢谢杜哥，谢谢声色合资的兄弟姐妹，还有框框外的姐妹们，谢谢我老婆、我的女儿、我在台湾以及在马来西亚的家人们。我不是个聪明有创造力的人，所以我要特别感谢杨金安师傅、汤哥汤香竹、郭哥郭里奇、许正一、杜哲刚。这座奖肯定的不是我个人，肯定的是这些前辈学长们传承教导的技术，谢谢。谢谢颁奖人，恭喜得奖者。